鸟儿的色彩多种多样，世界上有不少羽毛华丽的鸟儿，但身上的羽毛足有四种颜色的鸟儿就很少见了。下面这种叫多色尾巴翁的可爱小鸟，把调色盘创造现象了。多色尾巴翁身材小巧，大约只有18公分，外形圆润，看起来很可爱的。它的身上有蓝、绿、黄、黑、白等的羽毛，翅膀上还有一点橘色。这种鸟主要分布在南美地区，在哥伦比亚、委内瑞拉、巴拉圭、厄瓜多、秘鲁、巴西等地都能看到。它们喜欢栖息在沼泽地或芦苇丛中，别看多色尾巴翁那么圆润，它们的动作非常灵巧，而且格外敏捷，想要拍到它们并不容易。多色尾巴翁的脚结构很特别，这能让它们轻松站在芦苇下。这种鸟食物多样，属于巴翁科。南美洲的鸟类羽毛似乎都很华丽，多色尾巴翁集那么多色彩于一身，看起来却非常协调，各种颜色的浓淡比例刚刚好哦。大自然真的是伟大的艺术家哦。